至少你都可以调很快的动作，我也可以调。现在这个6，假设我身体要，就是说你要活用，按住 Shift。然后像这个骨架，你会发现这边好像骨架显示，这边骨架显示就把这边关掉。一样，我这是控制身体哦，就我这边身体可以，我要做什么动作。然后一般的时候啊，就像我们在调动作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，就像我们是对着镜头在演戏，所以通常来说，其实你都是要对着一个你前面的正面的一个镜头做那个动作。这样调完之后，一样假设你要再继续调脸的，动作或者是我现在模型的所有动作要重新清掉，怎么做？整体的按住 Shift 往回到，按右键直接 Delete 清掉它的动作就好了，一样，脸部表情倒着，要倒着哦，要不然它就是会停在原来的位置哦，关掉，倒着，关掉，它就会恢复到原来的状态，这样。好，这样测试完成之后，右 Create 事实上其实就可以开始调动作，根据你的故事或者是你的脚本里面的动作去调出来。然后假设我们之前其实你有上过我分镜课的话，我分镜其实都有编号。像这种模型呢，我们就会另存新档。好，这个角色，我们就会把它正式取一个名称，或者是你可以这边一个滤镜，你可以这边打 over， 我就知道这个滤镜已经结束了。然后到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根据你分镜的每一个动作、每一个编号，假设我现在镜头的编号可能是希望之类的，我这边我建立一个新的，好，这是希望的镜头，根据你的脚本的编号，我就在这边。根据你的脚本去调那个动作是希望的，就可以开始调动作了。这样，然后最后我要讲一下，刚很多人那个脸的这条曲线好像都会作祟怪怪的，我一直找不到问题所在。好像没问题，有点忘记到底问题是不是在哪边。然后我会想到的方法就是那条曲线，假设你不要使用脸部的控制的话，我先回到那时候的哦，回到题有点久，稍等我一下。方法是从外面制造曲线嘛，你会看到这边有这条曲线。可是这条曲线呢，我有点忘记它到底要怎么样安放，它才会不被拉扯到变形，去拉动里面口腔。因为刚刚我找的其实是正常的，我忘记我做了什么步骤。
可是有一个第二步骤，有另外一个方法，一定是可以执行的，可是它会很麻烦。你的口腔内部呢，请你的嘴型在射驱动的时候呢，请你把它跟眉毛一样，请你不要用曲线联动，你要自己去像眉毛一样去射驱动。我跑一次哦，因为回头有点远了，有点麻烦。好，这边还没有，我先挑一个哦。因为照道理其实2个方法都是可以的。好，先挑这一个，这个还没有产生连结。有一个最安全的方法，就是跟眉毛的动法一样，设 driver key。你刚才知道这功能，把调进来的时候，脸部的把这个 open 下去，然后连到口腔内部。控制器全部选起来，读进去，按这样，设 key。其他动法就像眉毛一样，因为之前教给各位的其他用曲线控制会比较方便。当我这样动的时候，我设 key 了嘛，好 open 下去，张开的时候，跟眉毛一样，你必须要自己控制它的控制器，把它撑开。可是这个很麻烦，所以说那时候是教各位是用曲线控制。然后曲线其实我找不到到底要怎么解决那个问题，可是我的又没问题，我挺贵的。好，接到，按下 B。它会产生联动，可是并不是用曲线动的，这样就可以回避掉那个曲线问题。因为我现在只能想到这方法，